148六品上车。外面是上百块钱，今天在我直播间啊，8块9直接上车。10块钱就能买一瓶进口红酒，家人们，你心动了吗？印象中啊，红酒向来都是高端哇上流的代名词，300-400啊，也有刚入门，几千块那才叫做好酒好吗？红酒界的顶流，82年的拉菲，这个拍卖行起拍价都已经到了7万块钱一瓶，一滴就是5块钱。但是近几年呢，红酒直播带货啊，正在颠覆大家这种认知。号称产自法国100年酒庄，哇，原价4999一瓶，现在呢只要99块钱买1送5。西班牙原瓶进口，哇，扫码价298啊。这瓶红酒是西班牙原酒进口的，咱们粉丝福利价9块9， 9块9，顺丰包邮，给我上车。把给力打到公屏上。牛逼！当然，直播间呢也有人会质疑，这3斤葡萄才能酿1斤葡萄酒，这国产葡萄酒低于40块钱都是勾兑酒啊，更何况呢进口酒是吧？还有人说啊，笑死了，买来洗脚嘛啊，买来洗脚。那我以我朴素的认知来讲呢，我知道一瓶红酒呢，咱们卖到消费者当中啊，至少要经历啊很多环节，比方原料啊、酿造、包装啊、物流、税收6大环节至少。那怎么想呢，也很难说控制在10块钱以内吧？那你不会觉得很多主播都在做慈善吧？这款酒啊，扫码价是1000多块。所以，除非他卖的是那种不正经的红酒，网上的东西都是虚拟的。线上这些做红酒的，你们了解吗？因为我发现很多什么天猫店这些都还好，现在直播间我看直播间的这种很便宜的是吧？5-6瓶，对对对，199，99块钱，我送你6瓶，我再给你加2瓶，不够我再给你加1瓶什么东西？你要知道，它这个东西它是有成本的，无论是99他给你哇承诺有承诺，说我这正儿八经进口什么什么进口，这个你们粉丝多吗？如果多。像西班牙有一些葡萄酒啊，出厂价会很低，可能0.85、0.9，确实是很便宜。那可能这些主播也会很良心，他就是我不赚钱，我就是为了交个朋友。但是我在想，有多少这样的主播只为交朋友？你想他的量也不少啊，很多直播是几千单、上万单，对，他又不是卖1-2瓶。我们按99块钱一箱来算，平均下来就是16块钱一瓶。你这里面要包含酒、瓶子、酒帽、酒标、灌装成本、人工、仓储、物流，这些东西是硬成本啊。那什么东西是可以弄的呢？就是酒叶。我可以选择好的酒叶，我可以选择差一点的酒叶。那这个酒叶到底是不是从国外进口的呢？有一些原酒进口的，有一些是原装进口的，但是现在成本很高了，已经做不到这样子的价格了。你国外很多酒1欧啊，对不对啊？0.9欧的都有。你这些酒，你要是原瓶进的，对吧？你20块左右嘛，对不对？那你如果说这些酒用原桶进的，那是不是更便宜？那你如果说你再进过来，再加点东西，那是不是更便宜？原桶进口的就可能就会有掺什么国内的一些葡萄酒了。给你掺葡萄酒算不错了，我跟你讲。那掺啥？对吧？啊，给你加点科技粉，我这种具体我没了解过，对吧？正常你们像这种双11能卖多少？双11的话，应该能卖800万左右吧，600万，很牛逼，很牛逼。还有一个就是造假。你比如说我这瓶酒，我是国内灌装的，但是我确实是可以拿出海关的，有这种内部关系，就是可以拿到这种的。还有一种是什么呢？套手续。比如说我这瓶酒，我这500箱是进口报关进来的，我剩下的在国内生产，我生产了3万箱，都可以用这个手续。所以他给你展示那个东西，报关原名进口的东西，其实没有用。一个重要的信息，据说呢，欧洲人呢平常喝的都叫餐酒，就是说吃饭的喝的，价格呢就在1欧元左右，并且像西班牙、智利这2个国家呢，他们生产的葡萄酒呢是非常具有性价比的，简直就跟我们的大白菜似的。我们查了海关的数据呢，像今年1到9月份，我国从西班牙进口的瓶装葡萄酒呢，均价在2美元一瓶，而智利进口的均价呢在3.1美元左右。这么算来啊，10几20几块钱呢，进口红酒确实可能存在，但10块钱以下的呢？来弹幕互动一下。你们听说过散装葡萄酒吗？散装葡萄酒呢，通常就是说用一个大罐运输进口到国内，然后再进行灌装到酒瓶里面。今年1到9月份呢，我国从西班牙进口的散装酒呢，每750毫升成本只需要1美元出头，而智利的散装酒呢更便宜了，每750毫升只需要0.78美元。那可能就有人好奇了，散装酒和瓶装酒
能有多大的差别呢？这里面到底有哪些猫腻呢？我们这一期可是要冒着被举报的风险，买来了市场上6款白菜价的红酒，里面呢还有某网红明星带货的款。我们请来一个专业的品酒师啊，有证儿那种，来给我们测评一下。可以从它条形码上看，它这个确实是进口。对，不同国家进口回来的这个条形码是必须要对应的。像西班牙的话就是84，法国的话是30到37。我都觉得这8块9，饮料好吗？所以说这种酒我就通常建议不要去喝，看都不要去看。然后我们拿到酒呢，我们首先看它的颜色。我也不敢相信，就现在我还没喝，我也不敢相信它是8块9的品质啊，这个颜色非常漂亮。颜色漂亮，有没有可能是勾兑的？当然，毕竟我们这个技术这么发达，就是一杯果汁嘛。那我们对比一下，这个相对贵一点的。我现在知道它为什么卖那么好了，它很好入口，酒香，闻起来还像那么回事儿。然后入口呢，又会让你觉得，好像没那么酸。咱们潘叔手上的东西都是虚拟的。这款是目前来说，唯一是我觉得说它还稍微让我尝到了，对。那说明潘叔的酒还行啊。啊，这个是哇，某宝，是不是甜？这款4层小食，对，比较甜。好难喝啊。根本就没有葡萄酒的味道，不想去洗洗胃。哇，这是蓝莓果汁吗？是甜的哈。原酒生产国，就是说酒是法国的。我不信。确实很像蓝莓果汁。就它这个什么原酒生产商可能根本不存在，有空的人可以去那个什么扒一扒。对，说不定还能给个举报价。9块9。这个就真的很像长江果汁。结果啊，显而易见，在专业人士来看呢，这些酒呢都是难以下咽的，就不能喝的。但是呢，也不能否认啊，原瓶进口的红酒呢，它至少还是酒啊，它至少还能喝。而散装酒呢，光是闻这个味道就觉得很不对劲，这差距非常明显啊，连我一个从来不喝红酒的人都能感觉到。散装酒难喝的原因呢，总结起来就一个字：假。我们发现啊，散装酒的生产厂商呢，往往都是某某酒厂，非某某酒庄。虽然一个字之差，但是质量呢天差地别。因为酒庄呢，它的品控相对比较严格一点啊，为了自己名声嘛，比较差的酒呢就不会拿出来直接卖。但这些差的酒难道就扔掉吗？当然不是了。那这些东西呢，就会卖给某些酒厂，在他们来讲就是好东西。酒厂呢会低价收购各大酒庄这种残次品，然后再回去混成一缸，最后就漂洋过海，成了我们手里面的原酒进口。像有一些良心一点的呢，它还会在这里面写上它葡萄的品种，能看到哇，这一瓶是有5种葡萄混合而成。像很多不良心的呢，干脆直接不写你也不知道是啥，很有可能那些里面都是一些科技与狠活。红酒里面有什么添加剂吗？你那2款里面肯定有。一般会添加啥呢？色素、酒精。但这个它也没写，你也看不到。它肯定不会给你写，只要是闻到没有那个深色，你这个酒基本就可以判定它就是个假酒。就是个假酒，挑对。然后消费者来看的话，一个产区，一个它的葡萄品种，然后它的年份，这3个信息，只要你慢慢学会看了，你至少能分辨一部分酒出去了。然后再其次就是你在选购的渠道上，还是尽可能的去找这种专业的品酒师或者是酒庄代表，在他那里你可以其实不同价格区间都有。我们还能够品尝到真正的葡萄酒。我相信很多人跟我一样都觉得哇，进口的红酒才高端，才是正宗。你也是这样不认为的，扣个1好吗？当然，这种想法呢也并不是崇洋媚外毕竟红酒呢是人家国外的这种产物，而且我们普通消费者对红酒的认知呢确实有很大的这种信息差。很多人甚至都不知道我们中国呢也有很好的葡萄酒酿造的技术包括设备质量甚至都已经跟国际上已经不相上下了。那目前来看呢，我们国产的葡萄酒比较不足的呢是在成本上比如说呢，首先在葡萄用的土地，国内的酒庄呢大多数是要租赁，而国外呢大多数是自己的甚至祖祖辈留下来的。比如像酿酒的木桶，很难相信全部依赖进口。这玩意呢还不便宜，便宜的都得6、7千，贵的到2、3万。而橡木桶呢，基本上4到5年就得换一批。所以合到每瓶酒上呢，成本就差不多10块钱左右了。好了，以上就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您觉得视频还不错，不妨给我们点个赞支持一下。这里是关注制造业发展的雅音频道，我们下一期再见。那你们怎么看的一些，比如那些网红做红酒，
这是我们行业的蛀虫吧。